是在虾皮找到一间卖家，他们是金属加工的工厂，然后自己制作了防喷罩，蛮便宜的。然后这款加起来，2490加这个那个麦克风防壁支架，然后他很贴心的哦，还写一个谢谢你购买，希望能使用愉快，祝你身体健康。2月18，为什么是2月18？他是先写好是不是？因为我是3月11、12号订的。然后 OK， 好，我们来开箱啊，拔掉外面长这样，就是防护措施还是做得不错，然后它的质感也还不错，雾黑色的蛮有质感的。然后这边在锁麦克风的地方它有加一个泡棉，然后这里锁头锁在支架上面的也还算蛮牢固的，因为有些支架它这边会晃，会很松。然后它这边有做一个可以转，应该本来就会做了，好，但使用上还算 OK。然后它的锁支架的头，标准应该是八分之五的尺寸。然后这个线，还算不错。OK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支架吧。支架的本体，其实质感是有的。这个不是什么品牌出的，就是他跟我说是台南的，他们自己台南的工厂做自己做的，然后他们是自己做自己用的。这质感是不错，质感是不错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锁麦克风的地方，然后可以旋转调整角度。然后打开的话，因为画面太大哦，我待会我们装完之后再拍整体给大家看。然后这是我们去折它 ，OK， 角度还算是 OK 的，哇，大概是长这样子。然后另外一边呢，下面是长这样。不过这边有一个好像被刮到的痕迹，不过算了，是看不太到。不过看得出来，它这边贴的密合，这边贴的蛮密合的。OK， 不过还好啦，我还可以接受。其他的大致上都没什么问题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旋钮可以转的那个，应该是角度吧。OK， 好，这上面的。我记得可以锁到6公分的桌子，还算不错。然后有附一个垫片，那个纸滑垫片，那个不要支架那么晃。OK， 然后螺丝先把它旋出来，然后是要装从这地方装插上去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其实，没有到。不像什么大陆制的很粗糙，台湾制就是不一样。如果卖家跟我说是真的话 ，OK， 看起来都还算不错，没有什么很严重的瑕疵。OK， 好，我们来装装看吧。好，我的桌子，我先暂时锁在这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哦。哇，真的很紧哎！我再锁一点点，因为还可以再紧一点，不过这样就好了。你看啊，有没有？我桌子都要晃了，这个丝毫不动。不错。可是我有点担心这个细胶久的话会不会，就是那个胶有点像溶掉的样子。OK， 还不错哎，给大家看。那还不错哦，背景很乱，不要看，还算不错。OK， 我们把支架放上去，然后我们支架就是从这边勾上去，好，勾上去，你看它可以转动，它是可以转动，但是没有，如果你不想要转动的话，这边有个螺丝，看得到吗？
看到没有？哦，这里这个螺丝你可以转上去，但是因为它这边没有什么防护垫片，也就是说你转上去，像金属对金属摩擦，它就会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掉漆，它就掉漆。但这个价位我觉得可以接受。大家知道那个 Blue AD 他们那间公司有出一个支架，可是要4000多块。然后它放上去就可以直接转，它不用锁这个。再来是 Lord 的 ，Lord 又出一个 PSA Dash One 的支架，它也是，它没有这个金属，它好像它是这样直接扣上去。那扣上去有个缺点，它就会晃，它就很容易晃 ，Lord 会晃。可是它做了一个我们台制的做一个这个可以固定住，但固定住呢，你要随时做调整的话，没办法，所以。你要方便的话，因为它可以推嘛，我们可以有时候会把它推开或怎么样。那你锁下，你锁起来，它就没办法推嘛。其实还是可以推啊，但是你推，你就会把那个漆给弄掉啊。久的话，那个铁跟铁这样互凹互折，它就凹进去嘛。所以，但是小心使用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用很久啊。你看这样子还29元，还加一个防喷罩不是防喷罩，防震网。还加个防震网，还算 OK， 对我是可以接受，这个可以接受。那好，大概是这样，这是我觉得它的唯一的缺点啊。好，防震网，它一开始我转的时候不是朝下的，它一开始是侧边的，然后我要调这个，把它转一个方向，转一个方向，它才会朝下，因为它这个螺丝卡住的时候，它刚好是侧边的，转侧边的。然后我转这个黄色的铜柱的时候，因为它金属跟金属摩擦嘛，我应该先把这螺丝拆下来再去转，但我那时候是直接硬转，所以就这样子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可以，他们可以改善的地方啦。因为照理说，我还是拿一个螺丝，然后再去拆掉，然后再转这个，再去锁螺丝，我觉得有点麻烦。那这个啊，这个它只是调旁边这一个螺丝的。这一个的那个松紧度而已，所以会有一点小小的麻烦，但你调整一次就可以了。所以我觉得，这些都是店家可以去之后改版可以做改善的地方。那就是会丑丑的啦，我刚刚硬把它转过去就有点丑丑的，就刮到，然后好，然后整体支架它看起来就是这样，看起来是这样。那我们等一下装上 Blue AD 的麦克风试试看。好，完成品啊，就是这样。因为 Blue AD 麦克风其实算很重，它没有，它都不会晃，不会掉下来。你要轻轻的往上推 ，OK， 左移下来没问题，过来，它过来，哎呦，那弹簧的声音，好，拿过来，也没问题 ，OK， 顺顺的啊，顺顺的。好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支影片，那记得追踪我的YouTube， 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然后记得追踪我的 IG 跟 FB。 好了，谢谢大家，如果大家喜欢对这款有兴趣的话，我再把连结放在底下的留言处跟资讯栏。 OK， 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虾皮你要买的话，你就搜寻打上最超值 Blue AD 麦克风支架壁架就可以找到了，就是卖2490元那一个，大概在前4个吧。然后如果真的找不到，你就私底下私讯我，我再告诉你网址好了。因为他们想要低调一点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好了，反正就是这样子啦。好，给大家参考喽。